几位赶紧走啊！这都放学点了，咋还没收拾好啊？咱妈喝多了，然后我想着带小满去吧，小满刚睡着，给他穿上衣裳了，赶紧走吧，不然马上接大红的，大红走，走，赶紧的出吧。这老师发信息来说你俺儿子光找你了，要不我自己都给接了。这俺妈咋回事啊？他妈今天喝多了，可能心里有点烦心事吧。咋了？不知道呢。咱小弟没结婚，他一直都有烦心事。走。上之前我先把咱们这个洗衣机给清洗一下，因为咱家人多，然后再加上咱妈回家干农活，里面很多的那种淤泥，每次的话里面有鱼腥味，特别难闻。洗的衣服这两天都是很难闻的。最主要的话还有就是说，咱们这个洗衣机长期不清洁的话，咱们洗完之后穿上的衣服比较刺挠，尤其家有小宝宝的一定要注意这个卫生的清洁啊。我们家一直用的是这个洗衣机基草清洁剂，这个清洁剂用起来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就直接倒个2勺。如果说咱们经常清洗的话，咱们就直接倒个2盖就行了。如果说咱们第一次清洗的话，咱们可以倒个3盖子，然后直接往里面一倒，然后包括这里面，然后再也倒，因为这里面特别容易藏污纳垢，然后咱们倒2勺两个就可以了。放一个不要的毛巾，然后完了之后直接咱们这个洗衣机它有这个剪字节的这个键，然后咱们直接去清洗就可以了。真的，姐妹们，你说咱这个洗衣机洗出来这个水有多脏？你说你洗的衣服能没有味道，能不刺挠吗？尤其家小宝宝一定要注意啊。然后咱们直接你看倒出来之后，你看里面水全是浑浊的，你看全是浑浊的。下面最可怕的是下面呢，那最可怕的是下面，我勒个天爷呀！有多脏？这个洗衣机清扫剂呢，它是活性氧去渍，而且除垢去味的，多效合一的，它是清洁留香的。像咱们洗衣机里面的脏东西都可能把它清洁干净，清洁干净同时呢，它也保持这种清香的味道。所以说这个洗衣清扫剂的话，咱们一定要定期去清洗。咱们这洗衣机能清洗的锃亮，而且没有什么异味。尤其家里小宝宝一定要去注意，这个洗衣机清扫剂真的非常好用的。它有活动的时候29元给大家发1瓶的，今天给大家直接到手2瓶，非常划算。在收到货之后直接使用大半瓶，姐妹们，使用大半瓶你觉得不好用，我都给你可以退的。最主要的话，咱这个洗出来真的是非常干净。你看，就是这个脏东西，你说像这样子的，一定要去拍，这个是家家户户必备的干净去拍，姐妹们，然后放进去用。如果说不好用，剩下1大瓶，然后姐妹们都退给我就行了啊，真的好用，去拍吧。今天最开心的时候就是这个时候，能带着俺家闺女来见俺家儿子，媳妇兴奋不？兴奋的很呀！我特别期待，就是俺家儿子看到俺们的第一眼是啥反应嘞。咱家公公今天表现特别好，然后又吃饭了，又吃水果了，还帮老师干活了，还听小美女唱歌了，讲故事了。你看可好了，走，咱赶紧快去吧。跟老师再见了吗？今天超级棒哦！下雨了。下雨了吗？小满。小满。哎，你今天都玩了什么呀？你今天都学玩什么？学什么了？啊？老师今天夸你了吗？你睡觉了吗？你吃水果了吗？哎呦，亲妹妹呢，一天没见妹妹了。你表现真好。我忍生。上学还哭了吗？哭了吗？哭了。今天比昨天还要厉害呢。行了，别亲妹妹了，妹妹睡着了。这妹妹睡着了来接你了。是不是你睡完觉玩一会儿，妈妈就来接你了，对吧？没骗你吧？啊哈，真厉害！今天我们上学第3天了，明天就第4天了，再上1天就放假了。放2天假，然后接着来，好不好？想。啊？不行。不行啊！等放假的时候，爸带你出去玩，好吧？大爸答应你，只要你这个礼拜表现好，爸礼拜5的晚上带你出去玩。走吧，我们回家了。走，回家。回家了，走吧。爸爸。真的太反常了。昨天就是一直在那哭，今天一声都没有吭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我跟他弟弟吵架。他知道，他真正感觉有一瞬间像我长大了一样。可以有的，可以有的啊！小鸡鸡，我要看手机。神秘的看。我要看手机。
因为可以好姐。吹完了，走，带你吹完了。媳妇，你在厨房里面忙活啥来着？咱妈这不是喝多了吗？也不知道有啥心事。我做了个酸辣汤，酸辣开胃的，然后给她喝吧。你看可有水了。咦，这看着怪香来着。妈，你起来吃饭，不然胃里没有东西难受。这都问我吃啊，俺俩心疼我了。今天喝有点多了，不难受。那弄酸辣汤，酸辣开胃，然后这个喝着比较舒服。打那些鸡蛋搁里头。打2个鸡蛋，你尝啥味儿，中不中？好喝，这有，有酸，酸辣开胃，你喝过吗？酸的。喝吧。俺还没有吃的，你吃吧，吃完再睡一会儿。妈，你有啥心事吗？你这是喝酒喝多了。没有啥心事啊，我还以为你有求俺小弟没结婚呢。哎呀，不用担心，长这么大高个子，又长得一表人才的，咋都能找媳妇儿？瞅着干的。现在我结婚就结婚，不结婚算我出来个么了。你话这样说的，刀子嘴豆腐心，每次想想，哎，还有个任务没完成的，你吃吧。这是吃完睡会儿啊。好吃。俺俩也同过，俺俩也没有这心。说这叫贵，那叫贵，俺没来这俺媳妇比贵好啊。